常识复兴第7集：历史教育与意识形态，谁在决定你该记得什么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我们在历史课本里学到的是历史，还是某种记忆的安排？为什么有些重大事件只字不提？为什么每次讲近代总是屈辱开头，伟大复兴结尾？历史从来不是简单的过去发生了什么，而是现在选择讲什么、怎么讲、讲给谁听。我们小时候的历史课本不讲内部改革失败的责任，只讲列强欺辱；不讲多元社会探索的可能性，只讲统一民族意志；不讲人民的选择与抗争，只讲领袖的英明决断。这样的历史不是教育记忆，而是筛选、剪裁，建构一个服务于现实统治的叙事。你发现了吗？所谓近代屈辱史总是这样展开：过去我们被欺负，所以今天我们必须强大。批评现实等于软弱，等于卖国。但问题是，当屈辱成为合法化压迫的工具，你是否还敢问一句：我们真的自由了吗？一个真正成熟的民族，不是永远活在仇恨中，而是有能力反省自己，敢于承认错误，尊重多元，捍卫自由。历史教育一旦变成宣传工具，他最常说的一句话就是：真理只有一个，而我们掌握了它。从此，不同的声音是历史虚无主义，怀疑的态度是不爱国，追问历史真相是别有用心。但别忘了，只有一个真理，正是所有集权的开始。它不允许你思考，不允许你选择，只要求你相信、重复、服从。真正的历史教育不是灌输该记什么，而是教你如何质疑，如何分辨，如何记得真实。因为一个不敢面对自己历史的社会，永远不可能真正自由。你所遗忘的，正在决定你的命运。让我们夺回历史，才能重新争取未来。